大家好，欢迎回到我们 Excel 一家就会的频道。今天要跟各位介绍的函数是 sinif 这个函数，同时这个函数我们也将分为两集跟各位介绍函数的内容。影片开始前，请帮我们订阅、按赞、分享，也欢迎加入我们 Excel 一家就会的 FB 社团。那我们就开始今天的影片教学吧。在介绍 sinif 函数前，我们先快速的复习一下 sin 这个函数。那 sin 这个函数呢，主要是要将储存格的内容做数字的加总。那 sin 这个函数共有一个引数，引数的内容是要设定数字的储存格范围。举例来说，我们要将 A2 到 A10 的数字做加总，就可以透过 sin 这个函数。那 sinif 这个函数呢，其实就是 sin 函数的延伸，主要是要将你设定符合条件的数字做数字的加总。那 sinif 呢，共有多个引数，那同时有两种写法。首先，第一个引数会用到两种引数，第一个引数是 range，也就是你要指定加总数字的储存格。第二个引数呢是 quality，是你需要设定要加总数字的条件。第二种写法呢会用到三种引数，那第一种引数是 range 的 quality，也就是你的 quality 的储存格范围。第二个引数呢是 quality，也就是你要设定要加总数字的条件。第三个引数呢是 sum range，也就是我们要加总数字的储存格。那接下来呢，我们就直接在 Excel 来练习一下 sinif 这个函数的两种写法吧。首先，各位学员可以看到左边有一组各城市的水果销售的清单，右边呢是我们预计要做的 sinif 的条件。那前两个范例呢是我们 sinif 的第一种写法，最后一个范例呢是我们 sinif 第二种写法。那我们就实际来练习一下吧。首先，我们预计要将 sinif 条件是售价金额53的产品做加总，我们就输入 sinif 括号。那第一个引数呢是 range，我们就选取数字的地方。第二个引数呢是 quality，我们就输入53，最后括号按 enter。这样子呢，我们就可以将销售金额是53的数字做加总。老师将 Excel 函数的公式复制起来，让各位学员看得比较清楚。那第二个范例呢，我们预计要将销售金额大于40的数字做加总，因此我们就输入 sinif 括号。那第一个引数呢，一样是 range，也就是我们选取数字的储存格。第二个引数呢是 quality，我们就输入双引号大于40双引号，最后按 Enter。同样的，老师将 Excel 函数给复制起来，贴出来让各学员看得比较清楚。同时在撰写这个函数的时候，因为 quality 的部分是文字，因此前后需要加双引号。那这个就是 sinif 函数的第一种写法。那第二种写法呢？我们预计要将产品是苹果的销售金额给加总起来，我们就输入等于 sinif 括号。那第一个引数呢是 quality 的 range，因此我们就输入产品的储存格范围。第二个引数呢是 quality，我们输入苹果。同时，各位学员要注意，输入文字的时候前后要加双引号。第三个引数呢是 sum range，也就是你要加总的数字的储存格。最后括号按 enter。同样的，老师将这排函数的写法贴出来，让各位学员看得比较清楚。这样子呢，我们就可以将只要是产品是苹果的销售金额，全部都加总起来。那提醒各位学员，quality 输入的部分如果是文字的话，前后是需要加双引号的，这样才不会出现错误。那以上呢就是我们今天 Excel 函数教学，同时我们下一支影片也会教
上 if 如果 priority 有多重条件的时候要怎么做。最后，若喜欢我们的影片，请帮我们订阅、按赞、分享。那我们下次见咯，See you， 拜拜。